大家好，我是小镇。现在我们又来到华强北的二手机市场，今天主要是帮粉丝们拿一下二手机。为什么很多粉丝找我来帮他们拿机器呢？因为这个市场的货源确实是非常的充足，经常呢也是能捡漏一些机器的。先来帮一位粉丝拿一台他要的 iPad Pro 三代，也就是苹果的平板电脑了。这一台呢是全面屏，支持人脸解锁的。这一台的尺寸也是里面最大的了，12.9英寸的，然后内存是512G。很多粉丝拿这种 iPad 都是基本拿来办公或者画画之类的，不过拿来看电影肯定也是非常爽的。这一台 512G 的是4000多，成色非常的亮的。这边的市场基本是二手的为主，很多粉丝拿二手机并不是因为穷，因为他们懂得生活，追求性价比。其实二手拿到好的机器也是非常不错的，毕竟像手机、平板还有笔记本这种电子产品都属于消耗品嘛，用个一两年、两三年的也就更新换代了。现在拿的这一台笔记本呢，也是一位粉丝要的。这一台呢是苹果13.3英寸2020款的一个苹果笔记本，成色是非常的亮啊，跟全新的基本没什么区别，基本99新的，啊还带触控条的。这一个呢是6000多，这个触控条也是非常的方便。有一些粉丝可能对二手的也是有点抵触的，因为可能在他们的印象里，二手的产品都属于那种破破烂烂的，成色非常旧的。其实并不是的，像手上这一台苹果笔记本基本跟全新的成色都一样的，非常新的一台。所以很多二手的产品并不一定都是非常破破烂烂的，都是看你个人要求，你想要一台成色亮一点的。像这一台苹果笔记本也是一个粉丝要求，让我帮他找一台成色亮一点，所以我帮他找的这一台跟全新一样99新的，这比你买一台全新的香太多了，因为这足足比你买全新的能省下好几千。我们再来帮几位粉丝拿一下苹果的 SE1 代，手里拿的这一个就是成色非常亮的一台原装机。看了一下，像这种成色基本都属于库存机了，机器我也检测过，绝对原装的，没有拆修过，非常漂亮的一台，被称为苹果小钢炮机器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像这一个系统非常的流畅，500多，不管拿来自己当备用机也好，给长辈用也好，非常的不错。你们见过1000多的5G 手机，256G 的内存加8G 的音质内存，而且还拥有 2K 分辨率的 OLED 屏幕的机器吗？手上拿的这一台呢，就是三星的 S10 5G 版，两个前置摄像头加4个后置摄像头，屏幕显示效果毋庸置疑，三星的屏幕一直都是非常的亮眼，成色呢也是非常的漂亮的，非常新的机器，而且是原装有气密，泡在水里都是没有问题的一台纯原装机器。这样一台 5G 手机，256G 的大内存是1600左右。发了一下朋友圈啊，非常多的朋友想要，于是我今天拿了好几台回来，我们好好给它测试一下，所有功能呢都会给它测试完毕的，像屏幕我也会给它好好仔细看一下。测试完了，今天的机器就可以全部发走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，如果大家有什么想问想了解的，都可以在评论区底下留言，我都会回复大家的，别忘了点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